啊，面对这么多食安问题，我们要加强我们身体的排毒功能。那我们身体的排毒有三个最重要的管道啊，第一个就是排便，我们70%-75%的毒素从大便出来；第二个20%是排尿，啊5%左右3-5%是所谓的排汗。所以我们一定要加强身体排便、排尿、排汗这三个排毒的管道的功能。那增加排便，当然就是增加我们肠胃蠕动，所以补充水分、高纤、酵素、蔬果，还有就是益生菌，这四个我常说是肠道清洁的四个要素。那平常我们的蔬果以外，全谷类、全豆类，水分的补充，多吃发酵食物，这也是我在排毒工研究这个排毒，我发现这几个都是要在生活当中额外要多补充多加强。那另外排尿的部分，当然我们每天固定喝一杯金栗汤、蔬果汁，还有水分的补充，比较利尿的这些电解质的补充，我们就可以加强我们排尿的这个功能。那最后一个就是排汗，我发现现在人大部分因为上班族很容易不容易有排汗的习惯，都坐在办公室里面，所以额外要多增加运动以外，这大家都知道。那另外一个我建议大家一个懒人运动就是泡澡，好，这也是我自己维持一个排毒一个很重要的习惯，增加自己每天都有排汗的机会，因为排汗脂溶性的毒素比较容易跑出来，排尿是水溶性，那我们的大便比较综合性的所有的毒素大部分都会从这三个管道跑出来，所以加强这三个功能就可以让我们面对食安问题可以更加的放心，可以让我们吃的更放心，排得更干净。